论二首方六十七首九法四首论曰凡疮界小秦椒散中加乌蛇肉二两煮之黄酒中加乌蛇腐一尺亦大笑千金亦云黄酒中加乌蛇腐一尺乌头附子阴郁石楠芒草各等分大秦椒散中加之亦大笑小小介绍十六味小秦椒散亦相当黄酒见前七卷中凡诸介绍皆用水银诸之言令极细涂之至凡有疮疥腰胯手足皆生疵疥者方瓜蒌根四两蔷薇根却里根皮黄连黄柏芍药各三两黄黄芩当归苦上十三味为末蜜丸如五子大以蔷薇饮服二十丸日三加至三十丸菜乃止若干戒白选勿服千金亦云庸居皆可服之治寒热疮及风疥诸杂疮方九根凡石雄黄藜芦瓜地胡粉各一分水银三分上七味以柳木盐水银使尽用诸枝一生煮藜芦九根瓜地三肺去子纳诸药和调令相得即成以夫之神良救急方以此用治选疮如膏治一切恶疮疥选居漏方如野狼牙清香地于藜芦当归续羊蹄根各二两蛇床自白脸各六分漏芦二分上十一味导以苦酒自一宿明旦以成煎猪膏四升煎之三上三下膏成角去子纳后药如下雄黄雌黄硫磺矾石胡粉松枝各二两水银三两上七味细盐看水银散尽即清前膏中以注十只脚数百遍止用瓷器密注勿令泄气煎膏法取微火熬急则不中用敷药不可禁眼即阴鲜盐雄黄等令细四高小冷即合脚敷之治疥居诸疮方水银胡粉各六两黄连黄柏各八分姜黄十分矾石附子蛇床自苦参各三上九味水银胡粉别盐如泥于为末以成煎猪膏和合盐令调敷之一方无姜黄治酒戒选方丹砂雄黄雌黄刘娟子吴乱发洗净松枝白蜜各一两如三两诸枝二上九味先煎发令消尽纳松枝白蜜三上三下去子纳朱墨更宜废止敷之一方用蜡不用蜜右方水银矾石一座石黄连一座雄黄蛇床子各一两上四味为末以诸枝七合合脚不见水银为熟敷之一方加藜芦一两又云如至诸疮疥选酒不菜者方水银一斤腊月诸枝五升上二味以铁器中垒灶用马通火七日七夜勿助火出之停冷取膏去水银不妨别用以膏敷一切疮无不应手力菜千金亿用水银粉和猪汁涂之右方特牛尿羊蹄根各五升上二味以牛尿自羊蹄根一宿日曝干覆纳尿中取尽止作末敷诸疮千金亦云和诸枝用更精右方拔取生乌头十枚切煮之洗之菜论曰凡诸疮选出生时或使痛痒即以种种丹方救之或嚼盐涂之又以骨汁敷之又以蒜末和敷之一方以蒜作酥又以姜黄敷之
又以鲤鱼搀夫之，又以牛鲤子之夫之。若以此就不差，乃以前诸大方治之。至细选方蛇床自白岩，一座白垩，羊蹄根，各一升，赤葛根苦参菖蒲各半斤，黄连芒草。上八味，举以水七升，煮取三升，是寒温洗身，如吹一十米寝为佳。澄清后，当微温用之，满三日止。又方以羊蹄根于石上，苦酒磨敷之，欲敷先刮疮，以火炙干后，敷四五遍，一方云倒羊蹄根，着瓷器中，以白蜜和，临用先刮疮，令伤敷之，如吹一十米。又拭去，更以三年大醋和涂之，若疮处不伤，即不差。又方羊蹄根五升，以桑柴灰之煮四五沸以洗之。凡方中用羊蹄根，皆以日未出食采之佳。又方菖蒲末五斤，以酒五升自府中蒸之，使未出，先绝酒一日，每服一升或半升。又方干金子烧中央，以气成两头取之，刮疮令伤，涂之。至选方取煎饼热唾，不限多少，日一遍，凉，一指浸银疮。右方浸洗疮，取酱拌，却使和敷之，拆纸，一方云取酱和尿涂之。右方水银，无疑和苏敷之。右方日中午捣桃叶之敷之，右方捣刺剂之敷，并服之。右方烧蛇退一句，九条服之。右方服的黄之家，右方服驴尿凉，右方捣羊蹄根和乳涂之，右方醋煮艾涂之，右方捣浪荡根蜜和敷之。一方无根子，至施选肥疮方用大麻敷之，五日差。至选久不差者，方取自死蛇烧作灰，以诸之和涂即差。至小儿选方以蛇床自捣末，诸之和敷之。至瘙痒方以水银和胡粉敷之。至身体瘙痒白如癣状者，方除子三枚朱怡一炬盐一升矾石一两上四味，以苦酒一升和捣，令熟试身，日三。至一方以三年醋磨乌贼骨，先以不磨肉，令赤敷之。右方醋磨硫磺涂上，即宴方磨硫磺附子，使熟，将握以不适病上，乃以药敷之。右方取羌狼捣烂涂之，当开令热封上，一宿差。右方白脸熏露香上二味，为末开上，井水服之。右方硫磺雌黄胡皮烧等分蛇退一炬上四味，捣筛，以清漆和合薄涂白处。欲涂时，先以巴豆半截试白处，皮微破，然后敷之，不过三两度。右方硫磺水银矾石皂末等分上四味，捣末，纳甘子中，以葱剔和盐淋沃敷并上，酒浆散至白淀风，即260种大风方。当归七分，石楠六分，附子植竹秦椒菊花干姜防风雄黄丹砂麝香斑毛各16分，蜀椒连翘鬼剑羽各一分，石长生之母各八分，鬼鹫11分，人参王不流行石斛天雄乌头独活防己芒草各12分，水蛭百枚蜈蚣三枚，萌虫地胆各10枚上30味，诸虫皆去足壳，熬至令熟为散，久服方寸比，日在，其病入发，令发白，服之百日愈发还黑，
右方天雄白脸黄芩各三两，干姜四两，附子一两，商鹿植竹各一升，上七味，至下筛，九服五分比。日三，右方九服生胡麻油一合。日三，稍稍加至五合，甚生冷。猪、鸡、鱼、蒜等，百日服五斗菜，至白淀方矾石硫磺等分上二味，为末醋和敷之。右方平淡以手调取九头上鹿涂之，即效。右方取罗摩草煮之试之，一开令伤白之涂之。右方断食松之酒煮之，方见卷末。右方以蛇蜕皮熬磨数百过，弃置草中。右方数空中水洗桂末，拓合涂之。日三，右方以水银属数试之，令热即消。菜乃止，至凡身诸处，白薄渐渐长似癣，不菜方取蛮藜鱼汁涂之，先开并上使痛，然后涂之。右方酒左右手中指节去盐外碗中三状，为菜爆之，至皮中紫赤刺至，取叶惠方干漆雌黄矾石各三两，雄黄五两，八豆十五枚，炭皮二斤，上六味，至下筛，鸡子白合图故薄贴并上。日二意，至赤刺方用精末大蒜善血合图之，至坠刺至方雄黄硫磺珍珠矾石八豆如藜芦各一两，上七味，至下筛，以珍漆和合如泥，以涂点并上，须成疮及去面皮中紫，不耐漆人不得用。以鸡子白合之，去由木方松柏之合合涂之，一宿失矣。右方以石硫磺开六七遍，右方以杏仁烧令黑，盐膏涂上。右方以猪脂养处开之，令少许血出，即菜。右方苦酒自断食六七日，滴取之点油上小座，油即落。右方取牛口中咸，数涂自落。右方者爱住油木上，酒之三状即除。